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佛說彌陀寶懺法卷上讚。蓮池海會彌陀如來，觀音世至坐蓮台，接引上金階，大勢雲開，普願離塵埃。南無蓮池海會菩薩摩訶薩。南無蓮池海會菩薩摩訶薩。南無蓮池海會菩薩摩訶薩。南無蓮池海會佛菩薩。南無蓮池海會佛菩薩。南無蓮池海會佛菩薩。我見超世願，必上無上道，思願不滿足，誓不成正覺。我於無量劫，不為大施主，普濟諸貧苦，誓不成正覺。我至成佛道，名勝超十方，究竟未所聞，誓不成正覺。離欲心正念，淨慧修梵行，自求無上道，為諸天人師，神力顯大光，普照無際土，消除三垢冥，廣濟眾厄難，開彼智慧眼，滅此昏蒙暗，閉塞諸惡道，通達善趣門，功造成滿足，威耀朗十方，日月七重輝，天光隱不現，為眾開法藏，廣施功德寶，常於大眾中，說法獅子哮，供養一切佛，具足眾德本，願慧悉成滿，得為三界雄，如佛無礙智，通達微不照，願我功慧力，等此最勝尊，施願若克果，大千應感動，虛空諸天人，當與妙真花，一心頂禮十方法界常住佛法僧，一心頂禮十方法界常住佛法僧，一心頂禮十方法界常住佛法僧，稽首天人所恭敬，阿彌陀先兩足尊，在彼微妙安樂國，無量佛子眾圍繞，金色身淨如山王，車摩他行如象步，兩目淨若青蓮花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面善圓淨如滿月，威光猶如千日月，聲如天鼓俱恣羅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觀音頂戴觀中住，種種妙相寶莊嚴，能伏外道魔矯慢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無比無垢廣清淨，眾德皎潔如虛空，所作利益得自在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十方名聞菩薩眾，無量諸魔常讚歎，為諸眾生願力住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金底寶間持生花，善根所成妙台座，於彼座上如山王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十方所來諸佛子，顯現神通智安樂，瞻仰諸顏常恭敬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諸有無常無我等，亦如水月電影路，為說眾生無明字，故我頂禮彌陀尊，彼尊無量方便境，無有諸趣惡知識，往生
亦無女人惡道報。眾人至心敬彼尊，故我頂禮彌陀尊。我說彼尊功德事，眾善無邊如海水，所獲善根清淨者，會於眾生生彼國。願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，上報四重恩，下濟三途苦。若有見聞者，悉發菩提心，盡此一報身，同生極樂國。云何於此經，究竟到彼岸？願佛開彌密，廣為眾生說。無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願解如來真實義。特說彌陀寶懺卷上，法會眾正分第一。如是我聞，一時佛在舍衛國子樹給孤獨園，與大比丘僧1250人俱，皆是大阿羅漢。眾所知識，長老舍利弗、摩訶目犍連、摩訶迦葉、摩訶迦旃延、摩訶拘絺羅、離婆多、周利槃陀伽、阿陀阿難陀、羅睺羅、表梵波提、賓頭盧頗羅墮、迦留陀夷、摩訶劫賓那、薄拘羅、阿耨留陀，如是等諸大弟子，並諸菩薩摩訶薩，文殊師利法王子、阿育多菩薩、憍提柯提菩薩、常精進菩薩，與如是等諸大菩薩及釋提桓因等，無量諸天大眾聚，大慈大悲憫眾生，大喜大捨制含識，相好光明以自然，眾等至心歸命禮。南無過去彼婆施佛，南無施器佛，南無毗舍浮佛，南無拘留孫佛，南無拘那含牟尼佛，南無迦葉佛，南無釋迦牟尼佛，南無彌勒佛，南無獅子佛，南無明現佛，南無牟尼佛，南無花妙佛，南無花示佛，南無善宿佛，南無導師佛，南無大悲佛，南無大力佛，南無宿王佛，南無修藥佛，南無名相佛，南無大明佛，南無現堅佛，南無照耀佛。特土依正分第二，爾時佛告長老舍利弗，從是西方過10萬億佛土，有世界名曰極樂，其土有佛，號阿彌陀。今現在說法，舍利弗，彼佛何故名為極樂？其國眾生常有眾，其國眾生無有苦難。你配翻細聲少少，有個插口，係再嚟部機拉翻後少少，係啦，唔該。爾時佛告長老舍利弗，從是西方過10萬億佛土，有世界名曰極樂國土，有佛號阿彌陀。今現在說法，舍利弗，彼佛何故名為極樂？其國眾生無
利弗，極樂國土有七寶池，八功德水充滿其中，池底純以金沙布地，四邊街道金銀琉璃玻璃合成，上有樓閣，亦以金銀琉璃玻璃硨磲赤珠瑪瑙而嚴飾之，池中蓮花大如車輪，青色青光，黃色黃光，赤色赤光，白色白光，微妙香別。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無畏佛，南無珍寶佛，南無花日佛，南無軍力佛，南無香焰佛，南無仁愛佛，南無大威佛，南無梵王佛，南無明亮佛，南無龍德佛，南無堅固佛，南無不虛見佛，南無精進德佛，南無善手佛，南無歡喜佛，南無不退佛，南無獅子相佛，南無聖知佛，南無妙事佛，南無法事佛，南無喜王佛，南無妙咸佛，南無愛作佛，南無德秘佛，南無香象佛，南無觀視佛，南無雲音佛，南無善知佛，南無善高佛。天人供養分第四，有舍利弗，彼佛國土常有天樂，黃金為地，晝夜6時，雨天曼陀羅花，其土眾生常以青燈，各以衣甲，盛種妙花，供養他方10萬億佛，即以食時，還供本國，飯食經行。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離垢佛，南無月相佛，南無大明佛，南無諸戒佛，南無威猛佛，南無獅子吼佛，南無德樹佛，南無觀色佛，南無畏罪佛，南無安住佛，南無有意佛，南無央伽陀佛，南無無量意佛，南無妙色佛，南無多智佛，南無光明佛，南無邊界佛，南無吉祥佛，南無寶相佛，南無蓮花佛，南無那羅延佛，南無安樂佛，南無智精佛，南無德敬佛。含處演法分第5，復至舍利弗，彼國常有種種雜色之鳥，白鶴、孔雀、鸚鵡、舍利、嘉陵頻騎，奉命之鳥，是諸眾鳥，晝夜6時，出和雅音，其音演唱5根、5力、7菩提分、8聖道分，如是等法，其土眾生聞是音已，皆悉念佛、念法、念僧。舍利弗，汝勿為此鳥，實是罪報所生，所以者何？彼佛國土無三惡道。舍利弗，其佛國土尚無惡道之名，何況有實？是諸眾鳥，皆是阿彌陀佛欲力化音宣流變化所作。舍利弗，彼佛國土微風吹動，諸寶行樹及寶羅網出微妙音，比如8,000種樂，同時居作。聞是音者，自然皆生念佛、念法、念僧之心。舍利弗，彼佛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梵德佛，南無寶積佛，南無花天佛，南無善思意佛，南無法自在佛，南無明文意佛，南無樂說佛，南無
見有邊佛，佛得無量分第六。舍利弗，於汝意云何？何故阿彌陀？舍利弗，佛光無量照十方國，無所障礙，是故號阿彌陀。又舍利弗，彼佛壽命及其人民，無量無邊阿僧祇說，故名阿彌陀。舍利弗，阿彌陀佛成佛以來，於今十劫。又舍利弗，彼佛有無量無邊聲聞弟子，皆阿羅漢，非是算數之所能知。諸菩薩眾亦復如是。舍利弗，彼佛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電明佛，南無金山佛，南無獅子德佛，南無聖上佛，南無名讚佛，南無堅精進佛，南無具足讚佛，南無離慧施佛，南無應天佛，南無大燈佛，南無世明佛，南無妙音佛，南無慈上功德佛，南無金身佛，南無獅子合佛，南無寶藏佛，南無眾王佛，南無遊步佛，南無安忍佛，南無法差別佛，南無上尊佛，南無極高德佛，南無上師子音佛，南無樂器佛，南無龍明佛，南無花山佛，南無龍喜佛，南無香自在王佛，南無寶焰山佛，南無天力佛，南無德曼佛，南無龍首佛，南無因莊嚴佛，南無善行義佛，南無智勝佛，南無無量日佛，南無實語佛，南無詞句佛，南無定意佛，南無無量刑佛。佛說彌陀寶懺法卷上讚。淨光樂剎，無量壽尊，慈悲濟度脫沉淪，方便勝愚門，此法能聞，福慧邁常輪。南無蓮池佛菩薩，南無蓮池佛菩薩，南無蓮池佛菩薩，彌陀寶懺功德多，願力無邊出愛河，往生極樂金布地，往生極樂金布地，眾生歸依禮彌陀。彌陀寶懺卷上完。充电中。夠唔夠大聲？或者頭先準備咗？冇變啊，冇變啊。